德莱文、卢仙，我靠，卢仙上单啊！哎呀，这些远程英雄玩的挺难受啊，跟他玩的，真的。你还敢出赛刀？我不把你杀了，我看，你还敢出那赛刀？能不能把轮椅借给我？你说这英雄一开始宣发的这么猛，后来的人气不太行了，我觉得这英雄。谢谢 WQ 进夫，谢谢苍白。别吵啊！你现在好烦呀、啊！嗯。First， 我去群里给他们磕个头吧。好。哎呀呀呀！我打不了你一下。啊！不行了！我刺你！等我死了的啊！群里边吵起来了，别吵啊！哎呀，别吵，别吵，别吵架啊！要吵架，非得吵架的话就骂我吧。我打不了回血。不是这个吵，不是吵吵闹的吵，是吵架的吵。我刺你！这卢仙可太恶心了，这上单卢仙。啤酒人能来不？啤酒人太烦人了，这卢仙。哎呦我！赶紧回点血！卢仙有那啥，有虚弱，我们小心点。那啤酒人咋不来呢？我玩个那卢仙的时候，那家让人干渴的，那啤酒人呢？那啤酒人就跑中路送啊！那啤酒人呢？你往我这儿走啊？你瞅瞅。那卢仙这个样子压，你不得赶快赶快吗？这回家了，这谢谢天一只猪。这个样子吧，走。不好意思，刚才我去群里磕了个头，谢谢生生永不息。还有七分钟，不是还有三分钟开奖啊？现在有七个人参与了我们的抽奖。从黑暗中杀出。杀猪！我抠一下，谢谢王俊凯，没你帅的两个半卡啊！感谢感谢感谢！
我不打不溜你吗？孤立无援。你等我起来的卢仙，我告诉你，谢谢卖核弹的甜甜。这是要练我来，要抠我。他溜了，他升了，我们小心点啊！这波升了，我们如果没升，起飞射不着，升个刺儿，插个眼儿，他不敢上来，没事。好你个卢仙！哎呀，这家伙！哎呀，哈哈，我操！我动不了，我没有蓝了，我操！哎呀，太欺负人了，啤酒人呐！来一趟吧，啤酒人呐！太欺负人了，太不让人活了，这。要是能 IG 的打野跟上单，要是这么打的话，我跟你说，就能好打了。一提到卢仙，我就想起了那个曾经与我对线的蓝人。谢谢天一只猪。还有39秒开奖啊！现在有8个人参与了我们的抽奖，谢谢卖核弹的甜甜。我们慢慢发育啊，不用着急。虽然我们0-1了，但是这很正常。昨天我们0-3了，还0-3我们都没事，0-1我们更没有多大的事儿，你知道吗？那啤酒人还能不能上来一趟了？那啤酒人。所以说我跟你们说是啥呢，他帮不帮你赶客不是取决于你推不对线，你知道吗？我打不呢点圆 Q 平 A 平 A 开大招 A 一走闪现接 W 没死，我操了，哎呀，差一丢丢，哥，帮我抓一波，你别去下路送我，你来帮我抓一波。你去哪路哪路死人，你别去了，你来我这儿行不行？哎，来我这儿。他没闪现这一波，俺俩干他一波。这谁呀？那啤酒人6级都没有吗？啤酒人去打峡谷先锋去了。嗯，往我脸上一，我是真给你点面子了，这是。但是他带吸血的呀。
这波孤立无缘可以杀，没有孤立差点伤害。他如果这波死了，我跟你们说，我们家就会特别好打。再见，游戏结束，我无敌了。你还敢让我螳螂拿到营头？没事，我死了吧，你走吧。完了，这啤酒人估计也够呛了。快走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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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事啊，别死了就行了。这咋办呀？这把出基地好，我这魔切不够钱。走吧，别打了。看到蓝枪不走。卢仙去下了，我们赶紧吃塔皮啊。漂亮啊卢仙。卢仙这波往下路走了，真是漂亮啊，真是漂亮兄弟。哎呦我星石卢仙，跟谁打的？哎呀，600块钱，我可太舒服了。这波塔皮吃了可能会死啊，但我选择小贪一波。我们家劣势局，你不贪心啊，你怎么起得来？你说是不是？赶紧贪心一波，然后撤回家了。这个魔切叠满的时候就是我们无敌的时候。啤酒人来一趟，啤酒人，有人过来把这卢仙杀了。快点的，快点，快点帮我把这卢仙杀了，快点勾引他一波啊。来 EQA W 开大招平 A E 呢，我掏死你，肉弹冲击哪去了？E 下来的，没事，三换二蛮好的。上路塔先吃了，长翅膀。魔切还没出出来，挺慢呢。你等一会儿，
漂亮啤酒人。我再 A 一下攒魔期。哎 ，A 黄叶草不算啊。我必须得先把魔期做出来，我们才能去参团。啊，三个兵，把中塔先拔了。OK， 拆他二塔，这把翻了。继续啊，能拆掉吧俩。来，继续。啊！哎呀！哎呀！哈！操！蜘蛛来了，差一点点呐！我的意境了，就差了五点蓝。85D 没拆掉，后边有蜘蛛啊。也不多，差一点点，这个我没事。走上去杀卢仙去，这卢仙感觉不能走。哎，卢仙走了的话不对，这波峡谷先锋有机会，兄弟们，先去峡谷。一 Q A 滑坡溜，平 A 凹一下飞。峡谷先锋没打。先插个针眼啊！这卢仙在干嘛？卢仙一个人过来了。你还以为我是一开始那只螳螂吗？可恶的蜘蛛！偷偷摸摸放个峡谷。来一上来 W 溜，减速，勾到了，勾到了，那就都死了。来减速，减速，不要往那个墙上贴啊！来减速。对面要拿，里头有眼，
没事，小龙给一个吧，那没办法的。不知道他旁边有没有人，杀一个啊、哦！我一在没在这里，很喜欢皮呀、啊，小伙子。哎呀，这蜘蛛，我套你猴子，这蜘蛛，后边蜘蛛，哎，可太可气了，这蜘蛛。哎，我出了一个十字镐，我是想出什么来着？走吧，我没在呀。我们家那17:35怎么打的跟35:17似的呢？其实我想先出夜刃之风，对面不打大龙就行啊，没事，他们死其实是无所谓的，我们家人死他并不值钱啊，就是刚才的左一没杀了可太烦了。把这蜘蛛杀了，插眼儿了，哎，不过他插不插眼儿，我走不了了。那德莱文过来接我来了，我得来个夜刃之风了。等我活了打，别去了。你说你们这劣势成这样了，还往野区去钻去？不能这样玩儿。中路得守一下线儿啊！回家，把视野换成扫描的，这个远见改造不行，没有用，太危险了。W 一下，别着急啊！哎呦，我这波漂亮，一 Q A W 再 R A 接 Q 接飞起来接一接 A 接 R 漂亮，夸抓 Q 打大龙。我无限起飞。刚才俺们家这波 AUE 打的还是可以的啊。
我还需要一个村哥，先出护甲吧，正好大龙打完，大龙打完来个小护甲。别往上走了，龙魂了都呢，风龙魂了。啤酒人能用命抢一个不？白打！哎呦我飘呢！啊飘呢！不着急上啊！我十六啦！升个 Q 回家，这把升 Q。螳螂伤害真高，这英雄我操，这一个平 A 就能打四五百血。赶紧换个扫描，可以中推了。小龙我抢了六六六啊！扫一下来，德莱文这个位置是什么意思？可能原地回城了。三二一，起飞！人没了，里边有针眼，我看到了。别打了。拆下巴呢，没办法了。一对面回家，这波三换一。先把这针眼给排了，把血也给收了啊，然后我们扫描一下，要打了。我大招三十秒一个，好的快，没事。回家出村哥，防止我们直接暴毙啊！不点个谁？我寻思刚才蜘蛛能在上面呢，我没寻思是卢仙，我寻蜘蛛过来追我，如果他旁边没有人，我直接把他杀了。我都没想到是这卢仙，可以打。我们直接上了啊，这波直接来杀锤石。一上来打不溜。
拔罐溜，闪现掏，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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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，转一，一上来拔罐溜，接个掏，德莱文位置很差，可以，能不能一波？差不多。可以给我掏死，锤石要活了，点个水吧，啊，锤石点个水，我掏 A 蜻蜓点水没点出来，推了吧。点不了水呢，怎么？